也让人们争吵。未来又有谁能预料，能把握当下就最好。爱情是人类的需要，爱情更让人们烦恼。爱情是种慢性毒药，可它为何还如此畅销？不爱觉得无聊，爱了又怕套牢，谁来掩拒绝爱一秒？这世界太乱套，那美人太妖娆，谁又卷入群爱无聊？